洛神赋，曹植。黄初三年，余朝京师，还济洛川。古人有言，思水之神，名曰扶妃。感宋玉对楚王神女之事，遂作思赋，其词曰：余从金玉，言归东返，被伊阙，月还原，经空谷，灵景山。日记西庆，车带马凡，而乃遂驾乎横皋，莫似乎滋田，荣与乎杨林，流免乎洛川。于是今已神骇，呼烟思散，抚则未察，阳已苏关。睹一丽人余言之畔，乃云玉者好之曰：而有敌于彼者乎？彼何人斯？若此之艳也。玉者对曰：臣闻河洛之神，名曰扶妃。然则君王所见，吾乃似乎，其状若何？臣愿闻之。余告之曰：其形也，翩若惊鸿，宛若游龙，荣耀秋菊，花茂春松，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飘摇兮若流风之回雪。远而望之，皎若太阳升朝霞，阔而察之，灼若芙蕖出露波。纤浓得宗，修短得度，肩若削成，腰如约束，严谨秀相，好直成路，方则无家千华浮玉。云髻峨峨，修眉连娟，单纯外朗，皓齿内鲜，明眸善睐，夜抚成全，归姿艳逸，仪静体闲，柔情错态，媚于语言，其福旷世，古相印图。披罗衣之璀璨兮，而摇臂之华具，戴金翠之首饰，缀明珠以耀躯。见远游之文旅，忆雾霄之清居，傲幽兰之芳霭兮，不驰徒于山隅。于是呼烟纵体，摇衣兮，左以彩帽，右因贵旗，攘皓腕于神鼓兮，采湍濑之玄之。余情悦其熟美兮，心震荡而不已。吾良媒之皆欢兮，托维波而通辞。愿成树之先达兮，皆玉佩以邀之。皆佳人之性修兮，强习礼而明师。抗穷替以何愚兮，至浅渊而为妻。执眷眷之款识兮，具思灵之我妻。感交付之气言兮，畅犹豫而狐疑。守和言而静志兮，身礼防以自持。于是洛陵感焉，习以彷徨，神光离合，乍阴乍阳。若将飞而未翔，见焦土之欲裂，不横薄而流芳。草藏萤以咏木兮，
生哀厉而弥长，而乃纵灵杂沓，命酬效率，或系清流，或降神主，或采明珠，或拾翠玉，从南乡之二妃，系汉滨之游女，探刨瓜之五匹犀，用牵牛之独处，养清贵之以米稀，亦修秀以严著，体训飞浮，飘忽若神，凌波微步，罗袜生尘，动无藏则，若为若安，静止难期，若往若还，转免流经，光润玉颜，含辞未吐，气若幽兰，华容婀娜，令我忘餐。于是平易收风，穿后进波，平以鸣鼓，女娲清歌，腾文鱼以景胜，明玉鸾以谐事，六龙言其其首，在云车之容易，今你咏而甲骨，水禽翔而为畏。于是越北指，过南冈，迂素岩，回青阳，动诸存以徐言，沉交接之大纲，恨人神之道苏兮，怨圣年之末当，抗罗妹以眼涕兮，泪流尽之琅琅，到梁惠之永绝兮，哀一世而异乡，吾为情以孝爱兮，献江南之名当，虽潜处于太阴，常寄心于君王，忽不悟其所舍，唱神霄而避光。于是背下灵高，足往神流，移情想象，故忘怀愁，即灵体之复行，欲轻舟而上溯，抚藏川而忘返，思绵绵而增暮，夜耿耿而不寐，沾繁霜而至暑，命仆夫而就驾，吾将归乎东路，揽飞佩以抗彻，唱盘桓而不能去。